好，来，乡亲，咱继续来看台北市大同大学的电机系爆发着水珠的群聚感染，有12个学生去围着，有2个同学来发烧，学校紧急来采取着居家隔离、甲宿舍隔离的措施，嘛提供远距离教学，但是无停课。 平常是每天都会有同学进行这个消毒水的清消，那这件事情我们会持续进行。那课程进行的过程就是要求那个教室要进行通风，就是进行通风。那每间教室的门口都有这个酒精消毒的部分，所以他们进教室之前会要求他们进行消毒。大概在1年级的状况是比较严重。那我们目前往前回推，好像是他们那天礼拜5的时候都一起上了体育课。 然后它是一个室内的体育课，那不知道这是不是起点了，所以我们还在确认的状态。后来，这个学校专门来做消毒之外，嘛按算要安排全校的师生来做水珠的预防射。有医生讲，这个水珠是伫11月到过当年的3月上届活跳，主要是透过烂手来传染。建议学校爱强制学生挂喙罨，避免这个水珠群聚的感染来扩大。